晚上好，没有预告直接播，主打一个偷袭。谢谢雨欣的告白气球，今天很好看吧？今天都没时间做妆发，急死了！我天天都是急急国王。今天没时间做妆发，今天公演不是推迟了10分钟吗？就是因为我们来不及做妆发了。这个眼妆好看，有没有可能这个眼妆就是之前的眼妆呢？非常非常漂亮，谢谢，谢谢大家。真的吗？真的吗？美的小鼠，前四首非常之美的小鼠。我是一个什么情况呢？我是最后一个做妆发的，然后因为来不及了，姐姐说40，不管好不好都要开。那个时候都已经在念须知了，然后我还没做，然后我才坐下来，姐姐要给我弄头发，说就随便垫，先垫个高颅顶，就先上再说，回来再说。然后我就垫了个高颅顶就出去了。所以我给我的感觉就好像是在练习一样的，就是因为头发没做，就感觉没有很正式，然后心里总是很忐忑，就是心里没底的。所以跳舞都有点眼神飘忽，不太敢看。早知道你们说美，我就是一个大自信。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真的吗？今天稿子太论文了，是夸的意思，还是说还是在嘲笑的意思？我写的很认真的，好吧？谢谢你们哦，谢谢你们的夸夸，谢谢果茶的奶茶。抄是吧？抄抄什么抄啊？什么？我自己用心写的，用真心写的，稿子也很好，谢谢。其实我是很不会写东西的人，很不会表达的人，所以你们知道这个宣言耗费了我多少个不眠的晚上吗？谢谢你们，谢谢你们，谢谢，谢谢大家。歌曲介绍那一段，这不是百度的吗？当然了，当然是百度的，当然是百度啦。那怎么样呢？那我怎么能瞎说吧？不眠之夜睡不？睡还肯定还是睡的了，但是就是没怎么睡，好像我写论文，就是为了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首歌的概念吗？谢谢麻烦的玫瑰花，今天表演很飒，谢谢。来找个人，今天得早点睡。播完，播完就睡。今天开心啊，开心，所以可以晚点睡。谢谢小狗冲冲冲的巧克力，找到一个美女，还是 ChatGPT 写的？瞎说什么呢？是我自己写的，我只是把歌曲的那个介绍，官方介绍拿来告诉大家，这首歌是这么一个概念，是这么酷的一个概念，才好开启我接下来的那个呀。辛苦了，很棒，谢谢。你也开心，我也开心。框框一顿爆，太好看了，真的吗？谢谢，谢谢，谢谢画那么多高僧的玫瑰花，笑死！今天 flow 都被说完了，明天得有一堆 flow 了，是说在超话里是吗？很期待，谢谢 potato 的荧光海，写的挺好的，谢谢，舞蹈特别好，谢谢，还以为不直播了，主打一个偷袭，好可爱，认出啦，认出你们啦。超话已经有一堆了，我看到安心发的了。回来路上我看了几个，谢谢 BF 的荧光棒，谢谢小羊不知的荧光棒，谢谢小羊不知的荧光棒。谁这是坑？请。Fold 的高清美貌好漂亮，谢谢谢谢高清美貌，谢谢你的夸奖，谢谢木偶的荧光棒。到底是谁收了我收不到的风？怎么一首都收不到？超话里已经有啦，我已经看到了。谁知直接入坑，谢谢，谢谢胖头鱼的奶茶。但今天的展演真的眼前一亮，非常棒，谢谢。除了麻烦什么都可以找我，谢谢你的荧光棒。今天不论发言还是表演都很优秀，非常感谢，非常感谢。因为就是在我房间。就是时刻关注我精神状态的朋友们都知道，其实我还是很担心的了，还是会因为准备的时候没底，就是
我因为又不知道前辈们是什么样子，之前的人都做的是什么样子的，也不知道我应该做成什么样子的，就是没有对比，没有标准的去做，就是要担心的东西就很多嘛。然后包括在上台前都还是很紧张，非常紧张，紧张心要吐出来。多亏了有两位姐姐，我才就是才不没有紧张的，就是发抖这样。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好好睡一觉，好呀，可以好好睡了，做成这样超级棒。谢谢，看不出来是第一次，真的吗？你们给我打 call 的时候说做成这样已经很棒了，我真的都很感动。谢谢纳特喝咖啡的奶茶，因为虽然我老是这样说，我第一次在我们的房间里说，请大家跟我一起说做成这样已经很棒了的时候，就是我精神有点崩溃的时候，因为我觉得。担心的太多了，然后担心效果不好，结果不好，也不是，就是，反正就是担心太多了吧，内耗怪，好吧，我是内耗怪，然后，因为我知道，因为你们会给我发翻牌，知道我，你们也担心我精神状态，所以老是发翻牌给我安慰我说不要有太大压力，就是展现我能展现的就好了，所以我也老是安慰自己说不要有太大压力，就是做成什么样就什么样，没有那么完美也没关系的。所以我就是号召大家在房间里鼓励我说，做成这样已经很棒啦。因为感觉人的能力是有限的，就是你希望做得再好，你总要有那样的精力和能力呀。但是就是那个时候，我就感觉自己没有更多的能力、更多的精力，所以就安慰自己说，做成这样已经很好了。所以你们今天喊扣的时候，非常感动，非常谢谢大家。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大家表现啥都不错，真的谢谢。算跟前辈在一起算不上，谢谢谢谢，但是担待不起，谢谢谢谢你们，真的非常感谢你们，谢谢你们毫不吝啬的夸奖，才让我就是更加有自信了。谢谢。这个神秘代码有没有可能这个公告的神秘代码是我自己写的呢？79832445，对吧？今天编发也很好看，谢谢。谢谢编码老师，谢谢杨二老师的啊，看不见，谢谢杨二老师的荧光海，谢谢杨二老师的蹦迪，谢谢麻烦的荧光棒，遮住背一下，我刚刚可是看着天背的79832445，79828345，79828479838245，98382445，各位大哥看看群里的日常练吧，谢谢你们夸我夸很多。非常感谢。最后 ending 看镜头好美。说到这个啊，因为真的太紧张了，因为真的太紧张了。然后，其实我能不跳错都已经很厉害了，我根本就有点顾不上看镜头，所以其实全程我基本上是看前面的，没怎么找镜头。然后就是跳着跳着突然想起来找镜头，找镜头。所以你们看到的那个 cut 应该是时而看镜头，时而经常不看镜头，偶尔看镜头的，镜头累了。PV 里的黑甩头太迷了，真的吗？谢谢你们，因为你们就是关注了我房间的人就知道拍 PV 也好，那个准备舞台也好，我其实都是很媚底、很担心的嘛，就是不知道效果是怎么样。终于展现出来了，在镜头前相当自信就已经领先一大截了，谢谢。但是可能我自信是有部分是强装出来的。我要自信，谢谢麻烦的荧光棒，真的，一整个赶鸭子上架，对吧？你们都知道的，对吧？PV 一出来就开始在下面发电，谢谢阿言，弹幕也说你特别棒，谢谢，谢谢。今天发言好流畅，我为了这个 i 人，为了这个，谢谢饼饼的告白气球，为了这个，你们不知道我准备的。首先，很多个不眠之夜，我奋笔疾书，为了凑满，也不是凑满，写满5分钟，然后又删删改改，删删改改，然后截给我身边，就是截给我的妹妹他们看，就是帮我改改，就是怎么样，就是再改改什么的。因为我真的很不会表达，我跟你们说过了，我高考语文800字都憋得很痛苦，然后就是我就是那种。希望有人能等我就好了，然后我就不需要再多说什么。其实这样是不对的，我应该要学会表达才行。但是我之前，至少在我过往的
人生是比较不怎么表达的，所以写这个东西对我来说有点困难。然后好不容易写完了，修修改改修好了，为了不超过5分钟，还自己念这个稿，然后计时，差不多4分半，差不多这样。然后因为在讲的时候也没看到到底是什么的，也很着急，所以就是念的比较快，所以可能听起来也很流畅。对不起，弹幕刚刷的有点快，我看一眼。对新人来说很不容易，真的，谢谢，发音好流畅，谢谢。但是你超级棒，谢谢 potato。谢谢你们，乐乐大方，谢谢阿姨的告白气球。确实，我说了嘛，我那个只差那十啊，块睡钱，觉了，饼饼睡觉了，饼饼晚我跟安。你说，我说差谢200块钱，谢，我太还好不知啦，道。看到大家的反应是好的，真的太好了。已经过了十，就是十睫几毛好天好了，看吗？你那个实时习之候前也我是这个睫毛直了。接封控了。舞台会发到家长群，对，给我长直辈接们封欣控赏了，啊！你把说我吗？下来了，我是 I 人，没搞错吧？怎么可能？笑说实话，我确实是会干这种事，但不是发到亲戚群，是发给爸爸妈妈看，这样子。看你的女儿，棒棒！这种语速很快，因为真的很怕超过5分钟。感觉姐姐这个 I 人能找，谢谢阿森纳的告白气球，能找两位前辈助演，已经付了很大勇气了，是真的，是真的。一会儿再好好说这件事，终于能说了，可憋死我了。谢谢困困的巧克力。妈妈会辣评吗？我妈可会辣评了，我妈一定会辣评。今天加群好多人，太好了！瞒天过海，美人计，是吧？我瞒得很好吗？瞒得很好吗？一点都不知道，是不是？非常感谢两位前辈，真的非常感谢。我已经说了无数遍了，但是我真的非常感谢他们。就是首先他们本来就很忙，他们还愿意答应我，然后还而且，好，我要详细来讲一下这件事。佳安老师没想到吗？其实我那天电台的时候不是跟大家说了吗？我以为大家能猜到的，我以为大家只是猜不到佳安前辈另外的一个前辈是谁，我以为大家是能猜到佳安前辈。是。好，我来详细讲一下这事。我原来也请了赵老师，为什么呢？首先，大家就是非常安利我，安利我去找这两位老师，我也本人也非常喜欢这两位老师。然后呢，而且就是我跳的这个舞，在某站上我刷到过，他们去年就跳过他们两个人的版本，这不刚好，就我就需要两个差不多就行了，两个就行。然后我就去找他们。然后我你们都不知道我那天紧张死了，但是我没告诉你们嘛，因为为了瞒着，我紧张的要死，我编辑了一大段话，编辑了一大段话要发给前辈，然后就是我犹豫了好久好久，真的你们懂吧？i 人懂吗？我犹豫好久，然后就是点进去又退出来，点进去又退出来，点进那个聊天页面又退出来，然后我妹鼓励我就是要做。就是点，他说他来帮我点，我说谁能来帮我摁这个发送键？然后后来还是鼓起勇气了，我说发送，然后我就不去看，然后我就赶快去，然后我就赶快去刷别的。没想到那个佳安前辈就是一整个秒回，他说可以啊，我就一直啊，我说啊，我说谢谢姐姐，我就一整个大哭，是吧？发送键好难点，你懂我。然后我就又去找赵老师嘛。其实我是同时间找的两位老师。哎，赵老师真的太忙了，真的太忙了，真的太忙了。他就是太忙了，没有空来帮我助演。然后我说以后有助演可以找我。然后赵老师说好的，他说他前两天的直播还说他最喜欢的小后辈就是我。没想到吧，就是这么大魅力，谢谢，这很合理的巧克力。然后我说到哪了啊？然后赵老师没有办法来帮我助演，然后因为是什么呢？这两个前辈首先是什么呢？是我为数不多的加了微信，都不是为数不多，好像就是唯二的两位前辈，真的，除了就是我们命差里面的小前辈啊。我就是往前的前辈，我就只加过他们两个，真的，对，因为我是 i 人嘛，因为我是 i 人，然后只加过他们两个。赵老师不是还教我们跳舞吗？然后
然后就是很多他们俩也一起跳过这首歌啊什么的，然后我就觉得很合适，大家也都安利我，就是就请他们来这样，所以我去找他们。但是到了没空的话，我就在想说怎么办呢？那我就只能在就是，因为我又不认识别的前辈了，然后我心想那就是从命插下手吧，然后就请张老师来了。其实我本来也担心张老师也会很忙的，但是张老师还答应我了，非常感谢。张老师也跳过这首歌，然后所以我们三个。你们都不敢相信这首歌我们三个一起合是什么时候？是周，今天是周三，周日，周日，你敢信？周日，就是3天前晚上，我们2个小时夸夸夸夸就给他薅下来，效率很高，2块钱背就是老师就是老师，老师就是老师。那个时候我跟你们说我在排练，但是没有跟你们说在排练什么嘛。然后就2个小时，很快就把它耗完了，巨效率很高。然后呢，因为我周一周二我要回学校，好吧，我是特种兵，我要回学校，我就没有空跟他们排，因为他们自己也有，就是他们要排东西啊，他们很忙的。然后我心想说，完了，我拉票前就只排这一遍，这一遍还是第一遍，就是没有复习过。但是呢，我心想，只要我自己复习就好了。两位老师我还是很相信的，果然就是今天排练的时候。今天彩排的时候顺个两遍，就是舞台就是呈现给大家就是这样，就是我们呈现出来舞台，我们只正儿八经的只练过2个小时，就是合起来，哈哈，你们不要随便给我 call 的投稿啊，我今天就是一个发疯的状态，你们不要随便给我 call。框架真的很棒，力度也很到位，真的吗？谢谢，谢谢小歪的奶茶。差点眼泪口水一起飞，是不是？我们三个出来的时候很亮眼。我刚刚不是说我看了超话的那个直拍吗？我一会儿把那个截图发给你们，就是那个背景光是白的亮的，我们三个人戴着帽子，然后搭着的那个，巨帅无比，好帅，我好爱，爱死了，爱死了！我一会儿发给你们。大雨我疯，能不能明天发？太累了，开不动。当然啊，当然，叶子老师，大家都辛苦了，大家都辛苦了，在寝室乱叫太好了，谢谢，真的很帅吧？好，困困晚安，谢谢塑料瓶的玫瑰花，谢谢你们，你们真好。从剪影就开始发疯，真的紧张，真的很紧张，手都在抖，谁懂啊？那个姿势不是说两脚在地上，是有一只腿这样虚点着，都有点站不稳，谁懂啊？紧张死了！谢谢芬兰玉米地的玫瑰花，谢谢麻烦您光棒。看到站好位，心都开始扑通扑通跳，我也是啊，我也是，全是风，全是风，各种角度看不完，根本看不完，太好了，谢谢，太好了，谢谢大家。跟你们一起紧张，就是我上台之前说，我紧张的要死了。然后两位老师就是一个大安慰，特安慰我，非常感谢两位老师。真的，我说我下来我就说没有你们我真的完不成，非常感谢两位老师。谢谢阿蛋，属于你的荧光棒。明天还要接着去学校上学。明天没空回去上学。等一下，刚按灯就紧张，有一种我要上去拉票的感觉，好好笑，好好笑。助演佳佳也表现得很棒，是吗？谢谢，我也看了那个直拍了，谢谢。不上要挂了，好特种兵，13天。靠我高考完去现场背你美韵，请来请来，刚好放到你 PV，真是命中注定。改完论文，大家都辛苦了，大家都是特种兵，咱们就是一个特种兵互帮互助的这么一个概念。看好几遍 Fall 了，我也想看好几遍 Fall，还没时间，直播完我要回去慢慢刷。嘉兴路第一个真的很厉害。太好啦，谢谢你们！等一下，你们这么夸我，我就是太开心了。别，不能这样。为什么这么有镜头感？都没怎么抓到，说实话，不要溺爱我，不要溺爱我。6月2号的店员又要见面了，Yes，Mola，请来。
喜欢看老师笑，好治愈，真的吗？谢谢。把佛盘爆浆，我也盘。镜头雷达，我说。别，你们别，翻牌我来骂。什么？于心说他想被骂。今天拉票真不错，谢谢。你们真好，你们真的很好，谢谢你们。说实话，就是还是要进步的啦。就是你们夸我，我也就是不一直推脱，说没那么棒，没那么棒。你们夸我就全盘接受，谢谢你们。我今天表现的，其实我自己也挺满意的，没有放炮，然后发言什么的也挺满意的。但是未来肯定能做得更好，就是这样。我终于拿到了我年少的时候的那个水平，我现在时光说真的想要那个。发生什么了？我在这里说这么正经的东西，怎么又在讨骂了？我请问一下，谢谢麻烦的荧光棒，谢谢叶子的荧光棒。谢谢你们。特种兵昨天睡了不到四个小时，今天还不知道。什么？入队只在一瞬间，请伪装大熊。谢谢胖天成的巧克力，怕你太高兴了，给你降降温。然后这边有没有聪明的宝宝？有没有聪明的宝宝？就是告诉我后面就是哪声。谢谢一心梦星河的巧克力，谢谢胡小小的玫瑰花，谢谢小废物的玫瑰花。晚上又不睡觉，谁说不睡觉？对啊，就想。期待店员见面，我也期待。哦，说实话，我还不太明白店员是什么。虽然我问了，说就是卖牌卖碟，是吗？然后今天他们的活动我也没去看，因为我今天一整个就是急国王的状态，根本就没空顾不上那么多，所以我还不知道下周要怎么办。就是握手，我记得谁跟我说就是握手，谁跟我说是不能握手的握手会，就是握手。可是我看他们回来的时候真的拿了一叠那个 CD 回来，基本就是握手。那今天是几号？我看一下，25，应该还来得及准备下来拍吧。我试试。用的券不一样，我试试，可以的话我给大家准备点。终于不是临时让我临时抱佛脚了，我今晚就给我妈派单，不用准备礼物。不是握手会吗？握手会就是我说好握手会要给大家。这不是握手，为什么？还是我说好握手会要给大家准备的呀。对我们来说是一样。这不用准备礼物的，不用准备东西，你往那一站，我们聊天。哦，这样吗？我说。好吧。怎么回事？怎么没有按站着是吗？对，跟握手会的区别是什么？就是站着而已。我看他们手上真的拿了碟的，我以为真的要卖的。等握手会再准备，那好的，下次握手会再准备礼物，好的。毕竟没有握手会那么好的聊天，是吗？然后就是。所以到底是一样不一样在哪里了？你们不是说就是握手会吗？握手会是坐着，店员是站着。好。那就下次大我准备吧。好吧，既然你们这样说的话，好的。我们把 S 铺的那个很大的纸箱子搬下来放在那边了之后，已经没有地方把插的纸箱子挪开，再开下面一个纸箱子，就是没有地方放插的纸箱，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开到下一个纸箱了。我真的是不行了，就在里面翻，结果拿出了上面三件插的衣服之后，发现了。好，行，吃饭了吗？饿不饿呀？吃饭了吗？我想想，没吃，但是不饿。啊，我好想喝水呀，没水了。怎么连吃没吃都不知道？我说了，我真的今天就是一整个急急国王的状态，根本就顾不上那么多。谢谢小今天老师的奶茶。好大的壶！
我今天公演前是什么状态呢？就是都顾不上做妆发，要不我为什么最后一个呢？因为他们不是店员吗？他们着急，他们要先嘛，那就他们先了。然后我也没着急排队什么的，然后我在催姐姐我的 PV，谁懂啊？展演前3个小时，给我们拉了一个群，然后就是老师问我说：“你这两个拍的镜头是想要放在哪里？”我说：“老师现在问，现在才问。”我说：“老师现在你才问。”然后但是我还是说：“是想放在哪里哪里边。”然后就给我传了一版，在公演开始前大概1个多小时的时候给我发了一版。然后我看完，然后还是有几个地方不太 OK。我说想改的话能改吗？他说也可以，但是抓紧时间这样。然后我就说大概2个镜头稍微改了一下，然后现在就呈现出来的就是这版，这个最后的版本。谢谢雨欣的奶茶，谢谢。嗯，没有了。嗯，时间太紧了，对吧？对吧？谢谢，谢谢蟹黄堡的荧光海。PV 出乎意料的好，真的吗？真的吗？那太好了，因为我是没概念嘛，我也没有标准，也没有就是经验，我也不知道到底什么样是好的，然后也不知道我这样到底是，就是你懂我的意思吧？然后就是，所以就是会很担心了。但是你们的反响这么好的话，我就放心很多了。姐姐老师是有功夫在手上，PV 那套黑衣服太绝了。就是我上次直播的那套衣服啊，我说我忘记了，这是我 PV 的衣服，就是我上次直播那套衣服。真的吗？你们竟然更喜欢黑衣服，我以为你们会更喜欢红衣服的。我更喜欢红衣服，我喜欢那朵大红花。我的自拍不知道，因为拍证件也让我们拍自拍做小卡了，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买。拍得很美哦，期待一下吧，拍得很美哦。PV 拍摄花絮自拍，他拍全都交出来，花絮，没有花絮。哎呀，我说我没有记录的习惯，我以后会有的。建议把 PV 全部交出来，应该马上官方也会投吧，对吧？升写好看吗？什么时候拍的升写？拍 PV 拍的升写？什么时候拍的升写？公司的那个 P 图技术，我就是还是有点担心。你们要收到了，要不咱们就是一个超话分享一下，美的超话分享一下，不美的就是不用。专辑内封，泳装内，那我确实没有看过，因为我们拍完我们也不给我们看，不知道怎么样。晚上好，从来套路得人心，发你看看，发你看看。自拍吗？你说，给你送个 set 要不要？这不显得我的要礼物呢吗？不要了。懂不懂什么叫填空式唱法？就是完形填空，只能唱英文部分，就是中文部分什么？你的嘴怎么了？这个嘴，韩文部分就有点像。晚上好，句号。不是，只是跟韩文比起来，我英文还行，懂吗？是矮个子里拔高个，跟韩文比起来，当然英文。没什么想聊的了，怎么大家就是没什么想聊的了？咬牙切齿是喝水，因为怕口红沾到，所以养成的这种习惯。这壶里只剩下一点水，已经被我喝完了。今天也说了很多，真的吗？是吗？可爱口头禅呢？是吗？很戛然而止。壶是哪家？壶 网上买的。在听我讲，真的吗？是吗？我真的就是很爱说，没有办法。该开始贴贴纸，没有贴纸。今天送了很多贴纸，那我看看。啊，我看到了。恭喜，咱们双手是一个普通女。新疆。就是不
现在还听普通歌，但是我初中学习的《自然思考》。跟上次简直是完全一模一样的画风。对。阿言真的我哭死，我也哭死，阿言。又可以玩了，现在玩吗？我后来看了我们上次那个直播回放，真的我还漏听了好多，我真的说了很多，真的吗？是吗？就是不知道是连你们没发现，还是说你们发现了也没说出来？就是我后来发现我真的又说了很多。今天一元期看到没有？看到了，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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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在就是我之前在畅话里看到了你们说。就是今天会有姻缘期的，所以我今天有留意。喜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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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梁心宇是不是喝假酒了？没有啊，没有啊，就是很开心很兴奋吗？因为今天真的很幸福，多亏了大家，多托大家的福，今天很幸福。我会去。说实话，我现在才想到。把这个刘海憋起来，我才想起来，我刚刚看那个回放，这个从刘海就是一整个老是挡在我脸上，讨厌讨厌讨厌，我刘海老是要抢我镜头，讨厌死。还有小猪贴纸，送了好多东西，我下次不要破费了，阿姨，谢谢你，非常感谢。没有看到小猪贴纸啊？就只有这两包。高远侧面看，翘了一撮刘海。什么时候再发抖音？其实我昨天，甚至今天都想发来着。我想说，我还剩个库存给你们发掉了吧。然后又觉得不知道找什么时间发，然后就一直拖着没有发，一会儿下了播发，就是上次那个两个蝴蝶结的那次那个状态。把那个发了，今天一会儿看看要不再拍一个。但今天的造型有点普通啊，就是也不是普通，就是黑长直，因为平时我自己也是黑长直，带个185体育生的 tag， 我要带185。佳佳今天怎么也这么兴奋？我们俩不是一样的吗？我们俩是一样的经历，一样今天展演完，所以就是很兴奋啦。过几天还有什么排练吗？特种兵有呀，这光打的有点问题，真的吗？它可能有点没电了，这里有个。它有点没电了，这是它最亮的。169.9体育生。感恩所有春天，阿言，别太好笑了。大于多高？大于169。别问，问就是不到1.7米，反正不能超过1.7米。不能说，算了，差点，没事，等我能说的时候再说吧。问就是170，没有170，169。有点想给你做表情包贴纸，我吗？我表情包肯定都不好看了，做点好看，做点可爱。为啥不能超过170？因为没有很喜欢170。我觉得最好的身高，我最喜欢168这个身高，但是我奈何我已经长到169了，169我心想也能接受，但是我就是不爱170。分你10厘米。我这个满意吧，我这个满意不是说嫌我高，不是说169太高了，我是觉得169正正好，就是分你没得分了也。如果179的话就可以分你。对169喜欢170太高了。没有啦，你别人1.7米，别人高都是。我都是 OK 的，你们高就是长在你们身上 OK 的，但是我长在我身上我不行。不是说我不喜欢1.7米，是说不喜欢我1.7米，对，要澄清一下这件事。
听到这种了，感觉你在台上跟张老师一样高。张老师多高？张老师有1米7吗？完蛋了，这个好高，笑死，个子高了，脚大，好烦。39大脚，39也还好，39不大呀，39是就也正常。185那位有点大，185就不要站前排。啊，张老师1200，别。对呀、啊，你们没觉得我们三个差不多高吗？你那个鞋子有跟站在一起一样高，鞋底太厚，但是我们好像是一样的鞋吧？我不知道张老师是不是一样的鞋。185这位要看全套吗？笑死，抢前排还被人嫌，别太惨。对，鞋底厚，没有一起啊，没有一起啊，真的没有一起啊。看公去战区恨不得2米。看起来真的不止169。没关系，出门在外，身高是自己给的。我说我169就是169，我169。战区能扣就行。阿姨真的好辛苦啊，保护嗓子。我想说下次握手会要不给你们除了准备点好吃的，准备点润喉糖吧。真阿姨真的很想，我真的听见了，感谢，感恩的心。鱼心常驻左站还是右站？我来看的时候避开。他在右站，你们的右。新航路你旁边的周同月是吗？显得小小，他本来就是小小的呀，他跟我比的话，本来就是小小的呀。哎呀，不要这样！我跟你说，我为什么讨厌高，就是害怕这样，我害怕跟正常人站在一起，把人家显得小小的，那不就证明把我显得大大的、壮壮的吗？我就是讨厌这样，我讨厌，主打一个什么都看不见还得参与。右站全程家人，确实，而且因为我的站位基本上靠我的左，也就是你们的右站区比较多嘛，所以其实站右边可能看我看的比较多，所以每次就是唱完安可的时候，就是最后一曲的时候，我都会往左边感谢，就是跟他们挥手比较多，是因为感觉可能他们看我看的比较少，这样如果有人在左边的话，希望能跟他们打一下招呼。睡了，晚安，好的，晚安，草间李寇。咱们就是。好嘞，谢谢你们，谢谢你们。或者你那首歌《马卡龙》，虽然那首我不太了解，马卡龙跟那个荧光海的换算比例是多少？有一些晚安，睡了宝宝晚安。有一些心里话想要说给你，什么觉得？今天播到几点？播到起码 KPI 完成吗？不知道播到几点，跟大家聊聊呗，聊的差不多就准备下播。今天很兴奋呢，看了一眼今天的风，应该不用修，直接发。真的吗？真的吗？面包老师，真的吗？真的吗？我可以理解为对我的一种夸赞吗？非常感谢，家人们来右站，请来。平等的嫉妒每一位能去现场看我的人。高考生是有优待的，咱们就是还有几天，还有十几天是吗？等时间过去后慢慢来看，狠狠看。想你好好休息。好呀，下播就会好好休息，今天可以好好休息。我本来就是想家人们来右站，站我后面看得清清楚楚。
都没时间去上海，不知道什么时候还能线下看。机会很多呢，有机会来上海就看，没机会咱们就是有本事巡演的时候我们去找，我们去看你。怒靠到上海，我会替大家多看，好笑呀！每天看你们几个演小品，真的很搞笑。感谢你们给我疲惫的生活带来一丝欢笑。别理我，这杨馨予代役。前面的脸是代役还是？别离谱，我说。有没有不经过本人的同意？本人需要戴吗？我请问。我这打光灯它不亮啊。有没有充电器？这个打光灯拿掉好像也没什么影响的样子，可恶！充一下，忘记充。然后哥哥发来的回答说：“徐佳佳的声线的问题，我们后期调色不了，他可以给我……”啊，是个头。什么什么什么？什么意思、啊？嗯，死命骂塞带头，对不起，带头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我下意识的问了一句：“工程师怎么给？”后来想到他是要加我，我没有给他。我说没事没事，我会百度。对，我看到是头了，我以为是他打错了，不是啦，我看到了，但是我就是，因为我不知道带头什么意思，我以为你是想说带音。啊，什么东西啊？佛带头准备带音上班，准备加亲来。上海之声 Union 人。笑死！每天看你们演小品很有趣，差给我两下了。这边有好一点吗？谢谢小圆点送的九十九朵玫瑰。好的，你们说什么就是什么，对不起。昨天人家昨天排的剧场女神，剧场女神也是什么东西？我昨天看你们在群里说，你们在排 UNIT， 我笑的发癫，谁懂？我笑的发癫，我笑的发疯，我笑的发疯，太好笑了。剧场女神是一个公演，是一套公演，我笑发疯，笑死我！你说你们在排 UNIT？ 说到这个。我们在跳什么我不记得，反正我有发现我们在跳的时候站去真的有人可以跟着一跳，太厉害了。就是我们跳那个什么那个北极星在闪亮哒哒哒哒哒哒哒的时候有人跟着一跳，太溜，我单走一个溜溜。确实看多就会了，跟我一样，跟我可能看 K-pop 什么的看多了就脑子会了，简单的那种肯定是看多了就会了，但难的那种肯定看多了脑子就会，只会重生计划。战区适合蹦迪，说到这个确实我看到有人就是直接一蹦老高了。就是你们的这个剧场文化我虽然我已经第四场公演了，但是我还是没有吸收完全，咱们就是还是要慢慢了解。那嘉兴路已经很收敛了，地友了解一下。地友有听说过，台上是特种兵，台下也是特种兵，你是对的。大家都是特种兵。感谢麻烦的荧光棒，明叉给我印象就是扣聊聊。隔壁怎么发电了？怎么这你也能听见？所以就是有没有人要表示一下呀？蹦起来了！今天谁踩到我后脚跟了鞋上就踩到。你们好拼，你们看公演比我们台上的还拼，都是特种兵，压力来到了阿燕这。对哦，说到这个，今天不是因为砍掉了几首歌吗？之前是前面是什么来着？穿过水晶的光芒结束，我们蹲下之后，你们就开始大抠了嘛，然后会导致我们新航路的前都是听不见的。但是今天不是砍掉了那首歌，新航路是直接蹲着，然后你就没有那么大声了。我们这次就站队了，就是起来的时间就对了。今天的新航路我前都进队。
隔壁怎么一直在发电啊？隔壁怎么一直在发电啊？啊？你说你也要给我发电，谢谢。怎么没人接我的话呀？嘴真的是有点坏，你看他这个嘴真的是有点坏。今天在战区看到战区谁的荧光棒跳起来。要不你先告诉我你的这个乱发电，你的这个乱发电，这个 ID 怎么弄？就是可以好好的谢谢，谢谢向他们。好，今天好，扣住坑了，谢谢谢谢，甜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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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ce cream， 请来，听你们的啦，听你们的。今天礼物这么安静，说明他们是要走。嗯，好吧。其实我跟你们说实话，谢谢谈话，谢谢。这是我直播的固定环节，不管是没收到，先谢谢，在工作啊。谢谢。特别乱发电，咱们每次收到发电的时候，我都其实都很有看到的实感，你知道吗？就是我没有那种就是有人这么那个的感觉，但是确实，哎呀。因为确实就是直播间里面，怎么办？我很好奇隔壁的直播间，好想点进去看一下。我每次就因为谢谢谢谢，这个特效这个头发是怎么编的？好好奇，其实。就是很普通的麻花辫，这样能看见吗？就是麻花辫看到了吗？只是我买了发饰而已，就是很简单的。我今天因为我不是说我没时间做发型吗？前四手我就是完全黑长直，直接只是垫了一下高颅顶就上去的，然后下来 unit 之前姐姐给我弄了一下，这样就只是编了几个麻花辫而已。被我收到的就不会再还给你了哟，你可以。群里有日常链接，大家看一看吧。群里有日常链接，大家看一看吧。我还是问人家才知道什么是日常链接，问佳佳的。黑长直也好看，谢谢你们。短发不会编发，短发也可以编发呀，短发编发也会很好看。黑长直好剪，我平时就是黑长直，为什么之前。三次公演都不做黑长直呢，就是因为我自己已经看腻了，因为我每天都是黑长直啊，所以我就不想做黑长直。但因为这一次是主要是考虑到拉票，我在想我拉票的造型要做什么样，想要做比较帅气风格的这样，所以就是说保留直发了，然后就随便编点就可以。我想说保留直发就很容易嘛，比较容易。那我就不着急做发型了，结果还是一整个唧唧国王的大动作。你不要教坏大佬。有生之年可以看到姐姐男装吗？可以吧？是我这里卡了。今天发型真的很好看，真的吗？哎，在这里就是真的，我那个什么 Star River 第一首歌上去的时候，我的心都是虚的，很心虚，很心虚，因为觉得自己。人家都是完整的妆发，然后我是好像就是什么都没有做一样的上台嘛，然后就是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出来 Star River 前面一两首歌的时候，我是一个很心虚的状态，就是眼神有点飘忽不定，不过你们觉得好看就好了，非常感谢。我点的高马尾啥时候拍上？是的，我跟你说，其实这次拉票我就是在黑长直和高马尾两个里面选的，后来选了黑长直，或许下一场那个高马尾吧。黑长直容易糊脸，对呀、啊。这位大佬在哪个州？到时候就是。把鱼星插出去。都在那个外边是吧？集齐什么下周五呗。双马尾有机会排上队，有。之前就想做过的，未来肯定有啊。就是你们有想要的发型，请安利给我。很适合黑长直吗？适合就好。
大家今天好帅，谢谢喝狗子的雪碧。就老是薅头发。三马尾，三马尾，别离谱，三马尾冲天面，别离谱。傻马的。排面，我们要有排面。Y C Y 是什么？真的没听。丸子头，好呀。其实我上次就是想扎两个低的那种丸子头的，我可能因为我头发太多了，太长了，然后编着编着编着卷上去就变成那样的那样的。今天会有自拍吗？有的，已经拍了。哎，我不是说不会自拍吗？我每次都是人家拍带着我。那个佳恩姐姐拍了我们的合照，发在她的房间了，请你们就是帮我多感谢一下佳恩姐姐，因为我自己本人已经感谢了非常多遍了，就是。他不会看到我语无伦次，觉得很无聊。现在展示一个双马尾，双马尾要卷会好看一点。两个丸子可以啊，下次扎两个丸子，本来上次就是要的嘛，但是就是跟我想象中有点不一样，但是也很好看。今天会有自拍吗？我还拍了，还跟那个易拉宝合影了一会儿，稍微 P P 发在房间里。特种兵今天早起，都已经是今天了。嗯，不想聊这个话题。好喜欢今天头上那个金丝、银丝、彩丝，能看见是吗？我以为都看不见了，很漂亮吧？我每次重要活动都会拿它出来啊。考虑染发吗？我说过的，我在直播里说过的，我狠狠染，能染的时候我狠狠染，就是人类能长出来的颜色我都不染，我要染人类长不出来的颜色，就是彩虹色。垂耳兔也应该好看，你们有喜欢的可以下次公演前告诉我。好急，什么时候才有微博？20场。我平时生活很快了。今天早起，不要聊这个。你们知不知道？我不是早吧？冷漠的你。背后很明显啊，真的。我说早六啊，高考人好可怜，好辛苦。每次甩的都好看，真的吗？太好了。彩虹色，我的彩虹色说的是彩虹的颜色，不是说彩虹色。哎，就是红橙黄绿青蓝紫。各种各样的颜色，不要那种黑的灰的，反正一定要是很浅。把阿 B 了，等会儿看一眼。好呀，谢谢喵宝老师。妈，我想把这玩意染成绿，一撮头发一个颜色。不是啦，我其实反而不喜欢挑染的，我喜欢全头都染同一个颜色。我能染的时候，我优先考虑的是粉色、金色、红色。我最最最爱的粉红色。对不起，弹幕有点多，慢慢看一下。走吧，表情包。我请问，真的很好。对不起，这个弹幕跳的有点快。说到这个走吧表情包，我真的觉得很好笑。那天什么时候啊？昨天，就是昨天，前天。我已经没有时间概念了，然后就是，我那天是一个什么行程呢？我那天就是上完课，我还没跟你们说过对吧？我终于能说，也不是不能说了，就是可以说了，就是我那天因为我假实在没请下来，我必须要回去上那个早班，所以但是因为前一天我排练到12点，所以我必须是在中心睡的，然后我在中心睡呢，睡到，而且我那天还紧张，就是昨天好像前天。忘点了，反正因为紧张，因为在想拉票的事情，紧张睡不着，就是一个2点才睡着，然后5点半起床赶那个地铁到学校去上早八。然后那天呢，我的课是从早八上到下午4点半，下午4点半一结束，我就飞奔2个半小时的地铁赶回中心排练，刚好赶上排练，然后排到，哦，不是排练，反正就是排练，对，差点，就是排练嘛，然后就是昨天排到了。也是凌晨1点多才结束，然后那个表情包是什么呢？是我4点半赶了2个半小时地铁，出了地铁站，骑回中心的，骑在就回中心的一段路，骑车骑回去的。然后我到了，我才发现他们群里发的，就是刘可莹发在群里说，
说大鱼贝哥、红书包那个什么什么什么特种兵，就他们在群里笑，我看到我也觉得好好笑，因为我完全没有发现他在我旁边经过，我经过了他就是这样。然后他说都我骑太快了，都来不及喊我，只留下我一个背影，很搞笑。对不起，他们有点多，我慢慢看一下。啊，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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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吃了个兵马俑，真是特种兵对吧？快到一亩餐饮，笑死我了。适当心疼吧，好吗？很到位，我觉得。红书包真的好认，真的好认吗？每次都认出来了吗？每次都认出来了吗？谢谢喵宝老师的蹦迪。红书包真的很仙。有可音，他是真听不到一点。红书包现在在宿舍吗？在。我每次上班都背那个书包，因为好用。嗯，没有什么大包，就是好用，因为要带化妆包，还要带点别的东西，好用。我今天下班的时候，那个大红，我的那个大红书包都鼓鼓囊囊，装满了衣服，我超爱，也不是爱了，没有别的包。两个红头背，一个红包，展示一下嘛，在后面，哎，能看到吗？看到了吗？看到那个红色的了吗？朵拉的红书包，显眼包，显眼包，别笑死我了，太好笑了，这也好离谱。红衣服，红书包，红头发，红鞋子，这是什么新潮流？哎，我才发现头发上粘了一个贴纸，什么时候粘上去？主打一个本命年，主打一个本命年，神经病，神经病、啊，亮黄书包，最红的字面意思。会有吧，那可能经常会有，跟我就是那个以前的一样。那晚安，错过了哦，错过了，把我添麻了的这个。不可说，不可说，我今天的宣言还说了要陪公司走十年。其实刚刚那个点天后的满池同学，他真的走了吗？是不是看到我是被只有我这个 i 人用黑书包了，好吧，鲜艳的颜色，哎，我好懂你呀、啊。但是这个红书包已经用了很久。杨馨予他超爱。多巴胺穿搭是什么？多巴胺穿搭。咱们诚信经营，咱们原创也是要唱。十年前谁能想到能看到十八集，笑死！啊，对不起，我不知道豆瓣穿搭是什么呀？请科普。十年前就觉得公司要完了，十年前这个公司才开起来，就是怎么觉得它要完了的呢？就是很鲜艳的颜色那种穿搭，嗯，确实 ，i 人是很难进行这种穿搭的。我入河那年二十选都还很久远，2013年真觉得要倒闭了。十年前不是才开吗？这个公司不是吗？详情看宋雨琦那个团打个火、哦，我知道了。十年前最危险，十年前不是才开吗？你 MBTI 是什么？我的 MBTI 是，自我介绍的时候说的是 ISFJ， 但是后来直播就是做了一遍新版的那个测试的链接，变成 INFJ。咱们来说吻别吧，我们这个亲亲。十年前都是前辈上街发传单才，天哪！
果然江山都是前辈打下来的。因为啊、哦、就是因为才开所以危险，原来如此。ENFJ ENFJ 是艺人。时间前就是一二七号传单发到我手上那种啊，真的、啊、真的天哪，你们别在弹幕里那个给我乱那个。晚安那个，晚安。主别我也只会，主别我也只会出个陪伴吧，咱们是真的是流行盆地。ESFJ 变成 ENTP， 哇变好多，爱的要命，神奇。座位两排人呢啊， ESFJ 稳定的好，芬兰玉米地晚安。三年没变好厉害，十年前真的卑微地有差不多。当时被一个全被劝者看了一场公演啊，真的呀。STJ 99%这么矮，这么矮呀。贴纸再来点，好呀。贴哪里？贴衣服上。不是，怎么变成我主动贴了呢？不是应该就是作为惩罚的。测试靠谱吗？难说，有的人呢，有的人很准吧，有的人可能就是没有很准。像我之前为什么自我介绍用 ISFJ 就是要 Q 这个呢，是因为我真的觉得 ISFJ 非常符合，非常符合我的性格。爱之书我刚刚说了吗？真的吗？是吗？我刚说了吗？刚刚看了你的舞台跳的好好，就关注口袋。现在看你，请来，请多来我的房间和直播间玩。说话累哦。今天表演特别好看，谢谢谢谢。被欧欧推入河，问号问号问号，又说了一遍。就是我在这个游戏，如果我没有意识到我在这个游戏的话，我肯定会一直说的，因为我真的很，我接话我就是一定会接这两个字的。啊，跳的不错，今天我跳舞跳的好好，谢谢小刘同学。嗯、哦，我刚刚又说了，我接话就是容易接这个的，好像也没别的口头禅。我总结过我有哪些口头禅，除了这两个，还有就是真的假的，就是我接话容易就是。不是在质疑你的真实性，你知道吧，主要是就是为了让这个谈话能谈下去，展现出一些我对这个话题的兴趣。要不我随机一首随机一首和阿言贴纸不够用，好多呢，我就随便贴两个。流行我基本上只能唱，不是我不愿意唱随手。是吗？以前也有人这样叫你，小刘同学。全靠我进团，那也没过审是吗？阿斌这个字母站它就是这样的啦，别出警，字母站你在看直播吗？别出警。OK， 你想要换一首流行，我可能看一下副歌，还是我往脸上贴呀、啊？我怕那个，我有妆的。你在异国家的时候，咱们就一聊聊我今天的我今天这里长了个痘痘，难过死了，不知道是不是这两天睡太晚的原因。然后痘痘，然后又不知道怎么盖掉。哎呀，这次送了三个月的。哎呀，但是我一会儿要发抖音啊。但是其实也还没决定好，一会儿再说。带着贴纸拍抖音。好，贴太中间了。谢谢小刘同学的高级马卡龙。应该还有一个鸡排之类的吧，反正那个我连一点都没看到，所以我不知道那个肉类是什么。好的，听你们的。你的这个作息怎么比斯丹尼还要？暑假送给你送一个粉色的美工刀。有没有可能我有一个粉色的美工刀？有没有可能我的美工刀就是粉色的？这个光太那个。我赶紧上来，我就洗
金鱼，我好像在卖什么东西。谁懂啊，没饭吃了。他说要不你把我的红糖馒头给你再吃。有没有可能没红糖不能送？中午吃了一个。要不你拿那个，我给那个敲个冰块，我们在哪里啊？是什么？我还没来得及拆你送我的东西。银河以前也拆过几回。哈基米，哈基米，哈基米，我不知道怎么拍，主要是感觉他们只是用来当 BGM 而已。然后说话了也没办法呀，咱们送到什么样的地方？咱们去排练吧。说到这个，哎，又欲言又止。就是呢，我省去不能说的地方，就是呢，保安先生告诉我们。今天因为我之前不知道这件事，我不知道有这样的人过，就是说几年前剧场就有就是带着刀，说带着好长的刀的人，就是会就是会来剧场，然后反正就是很危险啊，对对对对对啊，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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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知道，对，我听了我就是一整个大震撼，我说然后就是保安叔叔提醒我们要注意一点，我听了一整个大震撼，太恐怖了。对对，他说这可以说吗？他说那个保安叔叔说三年前他就瘦瘦小小的，跟我怕没出警，他说跟我们叶总一样瘦瘦小小的，身材就跟叶总一样。他说今年三年之后他就是，他说他起码重了30斤，就是他说就是如果要摁的话都可能很难摁下来，我听着就是大震惊。然后他们告诉我那个时候他就在我们的剧场正门口，太恐怖。我倒是没看到了，我只是听说。没反应吗？还有没有人啊，直播间老李，我不知道是不是哪里啊，真的。那你们不会，你们不会害怕吗？你们在剧场门口不会害怕吗？我不知道是不是哪里啊。哦，好像是，哦，是经理。哦，是这样吗？我不知道。哎呀，我不知道了，你们别想，我不知道。哎呀，我不认得嘛，我就看了一眼啊。你给我介绍了，但是我就看了一眼呢。咱们也不能怪黑厅的人，因为我当年当粉丝的时候，戴个墨镜那个场景，对，戴个墨镜。哎呀，你们别那个啊！我当年当粉丝的时候，如果粉丝很多的那种小偶像，不知道吗？他甚至认识我，就是他说我们考核的时候，就还没出道之前考核的时候。说那次他还说什么，那次怎么陶总怎么点评，他还能记得我，他问我们叫什么名字嘛，然后我说我叫杨馨予，他还记得我，说你是那个，你是学过街舞是吧，我说怎么这么说呢，他说考核的时候有印象。确实你说他是0.几，我都直接写个零。staff 认识齐。好吧，我已经认了呀，那总要慢慢来的嘛，那总要就是你要遇到才能认识的嘛，你不能就是你总不能硬的去认识，就是你好 staff 哥哥，就是可以了解一下你是什么职位吗，可以了解一下在哪里比较好。哎，这两个是一样的吗？但是像我这种就是主播就没有太多人讲话的。不想贴对称了，贴着。我会积极发言的，因为他好像受伤了一样。哎，啊！在地上，他不想贴在我的脸上。周五我去问他一下，不要这样搞我，好烦。好像你知道我的 ID 吗？什么意思？庆余年什么意思？贴头发上试试，我不要我头发。一会儿拔下来几根，没有了，还有很多呢，不用担心。过审了，好的，是什么 cut 呀，喵宝老师？我一会儿直接搜来看。
你给我这个，给我这个，我也记不住呀，我现在也复制不了。哎呀，好了，我就只贴这么多。房间也发一下，发什么？发什么？哎，是直拍是吗？还是 cut？ 下次能不能这样上过？如果我玩什么游戏玩输了，我就可以这样上过呀。隔壁在唱春夏秋冬，所以他我的室友已经被逼得躲去厕所了，都还能听得很清楚是吗？搞成下次公园惩罚，这样也不算惩罚，挺好看的呀，爸。好，下次公园惩罚就做这个。隔壁唱的还挺好听。有一百贴是吗？今天就只贴这么多了。室友是艺人，室友是 I 人，大家是 I 人。是的，差点是，就搜我名字就找到。好的，谢谢妙宝老师。姐姐直播封面图可以发发吗？可以啊，这个就是那个呀，就是我证件的截图，就是我不是说提前一个小时又修改完了，把那个终稿发给我的时候，我看了一下，我说这个结尾还不错，然后就截了一下图，这样就是结尾，你们记得吗？现在是爱人直播封面图，记得发好。沈佳爱这么说，我跟你们说过张怡婷宝宝是爱人吧。就不自己接了。怎么了啊？你们不记得是吗？我跟你们说过的呀。没想到吧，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也非常震撼，我说你是爱人，你是爱人，你是爱人，你是爱人。怎么说呢，这个爱和意好像不是完全的说爱是内向意是外向的意思，好像是说爱是更多的向内索取，意是向外索取的这种。所以就是为什么说爱人内耗呢，就是咱们就是什么事咱们就是想想是不是自己的问题。这个测试大概不准。没有了，他们这四个字母好像是有比较深的意思。是啦，有的人确实是不准了，但有的人挺准。笑死我了，我说他哎，你们都在震惊这事，笑死我。他自己没说过吗？他说过吧。也有艺人喜欢一个人待着，对呀、啊。就是爱和意好像不是，就是爱是内向，意是外向这个意思。就是我们通常这么理解，通常这么认为。不会只有罗晨曦是艺人快乐小狗吧？不是，周冬月也是快乐小狗，跟罗晨曦是一样的 MBTI。我的分析说我适合当领导。好吧，好吧。看你们演小品真的很有意思。晚安，很那个。为什么睡的不多呢？因为他是 VIP 歌曲。贴不上，哼，粉底被粘下来。以爱之名为 YDS， 不喜欢以爱之名的。怎么 MC 话题又结束了？怎么就是没有人有话想说了呢？我想到我们上次直播那个贴贴纸，我觉得上次直播很有意思啊，但是好像没有人有要 cut 的意思。不是在给你们派任务的意思，不是在给你们派任务，我的意思是说就是上次直播还挺有意思。既然没人了，要不休息吧？我不唱一首，唱一首现在要收费呢，在工作啊。现在要收费，
睡觉了，姐姐。好的，和李玉，明天还有课，好辛苦啦。新的 MC 话题怎么入坑杨馨予的？请。唱的展演好呀。我说这次展演完这首歌暂时就是离我的生活要有一段距离了，咱们暂时就是不能碰这个歌，咱们就是听你杨馨予的抖音第二条视频直接入坑，真的吗？首先自我介绍入的，真的吗？刚说到哪了？哦，这首歌目光锁定的他是你的 secret you know that、hey、完美加冕的 part you are never gonna know my name。 全版呀、啊、可以啊，也可以唱 rap。 那个 rap 我还没有练过。 You're never gonna know my name。 我说我录这个音的时候，那个录音哥还问我说是不是学这个的，我说因为我听出来是意思应该是在说我唱的好吧，我就说、啊、真的吗？就是不是，谢谢。但看新人出道公演看名字入坑，六，谢谢。首演自我介绍，谢谢。出道公式照和真人像又不像，你是对的，就是他 P 的很漂亮，但是跟我不太像。没出道看见公式照就准备入坑了呢。晚安睡觉了，好的晚安小杨不知。734的歌马上，名字入坑我真的有点没想到哎，这么神奇。You are never gonna know my name， 啊哈，但红。红酒香味 lipsticks， 粉色发亮的 kick out， 纸醉金迷的 pants， 无可救药的圈套。午夜十二点钟声敲响。哦，因为有同一个字就搜来看，因为鱼是吧？因为鱼可能比较少，是不是？就是名字的话。暗夜的王将粉墨登场。是时候转过身，卸掉伪装，而且装起的声开始回荡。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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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这边的动作可好看了，但是灯光暗掉了。哦，说到这个，灯光暗掉，不过是我想要的这个效果，只是有点可惜，灯光暗掉了，可能就看不见了。就是彩排今天，因为。拉票时间也挺紧的嘛，你看明天也有拉票，今天有拉票，明天有拉票，后天也有拉票，大家时间都挺紧的，就只是说我们今天要拉票的人今天就彩排一下，这样之前没有别的时间，今天彩排的时候才对灯光。我为什么就是感谢佳恩姐姐，佳恩姐姐就是很专业，然后就是我都不用我开口，她就是主动帮我就是处理这些事情，毕竟我就是没什么经验嘛，然后他就有帮我处理灯光的事情，然后问我想要什么效果呀，然后我们就是我不是很哀吗？我感觉如果没有他的话，我感觉我灯光可能会比较将就，就会说老师可能觉得这样差不多，我觉得那就这样吧，这样吧。而且我也不知道还有别的什么效果什么之类的，但是佳恩前辈就是比较熟，然后就是他就可以帮，所以我就是感谢了非常多遍，感谢姐姐。然后刚说到哪儿？话说出场那一下真的非常漂亮，是不是？我一会儿要把那个剪影发在我们的房间里，我好爱那个剪影，漂亮死了，帅死了！舞台设计蛮好的，还有看到那甩帽子，嘎嘎帅，帅就好。对呀。那是谁喊的？是我表演完谁喊的？说杨馨予也要加 MV 的哟，我笑死，我笑死。对呀、啊，所以我很感谢佳恩老师，请大家多多感谢佳恩老师。加了佳恩微信吗？加了。之前因为别的事情就加过，要不然我也不好意思去找他呀。就是如果说。我请前辈来助演还要从加一个前辈微信开始的话，那我这个爱人我可能就不做这件事了，就是有点太困难。主要是赵老师和那个佳恩姐姐都是之前就加过，然后赵老师没空的话，我们命差还有一些小前辈就是请他们来。对啊，是谁喊的要加恩呗，好像是男生哦，不是阿言，应该不是阿言。
直播听到，以为听错，直播都能听见是吗？这么啊，是女生吗？我不记得了，不记得，对不起。我的 DNA 动了。我要真的真的初恋了，我爱你，你爱我，我们再也找不到借口，就像是第一次。一起陪着情的左右，姐姐真的好白，有什么变白秘诀吗？六，我还白，我真的是很，我是黄黑皮，然后粉底，可能粉底液白吧，我粉底液都还不算白的。我今天看周同学的粉底液，我说，就是我说这个粉底液，要不就是给我安利一下，就是怎么可以这么白？我都已经是就是最白色号了，他比我还要白。对呀、啊，我还扒过创意的那个《我又初恋了》这个舞，很喜欢。你们俩什么时候可以有合唱舞台？合唱舞台，直播就可以。佳佳也好白，有没有可能是光的问题？有没有可能是大家都白？你们的意思是说，在所有人里面我们很白，还是说我们很白？如果是第二种的话，那有没有可能是大家都很白呢？那个光一打，大家就是很白啊。哎，涂了粉底液了，但我真的是有点黄黑皮的，可能黑皮不至于，但是黄皮是肯定的。涂了粉底液了。谁在乎？好，看腿比，有可能是我的腿不怎么经常露出来，所以没有被晒到。但是我的手脸就是还是。比较黑，想看抖音翻跳，就是我在想的，就是肯定会有了，但是我不是在最近这段时间有点忙，忙完之后翻跳肯定会有，而且要拉票，不是说要达到大概多少多少，就是比如说你可以指定让我翻跳。K-pop 或者是歌曲这样子，每年夏天手和腿的色差相当明显。下次我说会让你渐渐飞出来，好离谱！我是我同学的显摆大弟，你们好好笑啊你们！好的，他内考，快去休息吧。骑车上学，手和胳膊两个色。晚上好，想发财的茉莉。我发现了 ，Potato 非常喜欢 Q 这个梗。今天我们都是人。非常喜欢吃这个，怎么会有人喜欢到非洲人？今天是佳佳做我的 BGM 了，以前是我做佳佳的 BGM。怎么也是合曲是不是？乌啦啦啦，感觉你们 DNA 动了。真的好想啊！脸上贴纸是发生啥回事？今天是我自己贴的，但是上次是玩游戏输的。欢迎季补，上次直播真的很好笑。哦，这首歌叫触电是不是？来看看你，你好呀妮妮，该睡了吧？这么晚了，请睡，请早点休息。直播什么时候？未来什么时候都有的看。高考生好辛苦，马上要结束了。还有十几天，对不对？高考加油，高考顺利。看出来了，在座都是老河粉，大家慢慢给你补课，请。好辛苦呀，妮妮，辛苦噜。看看金曲的，看看触电金曲舞台，好看的，好的，还在写字啊，好可怜，
好辛苦你们。嗯，好，眨眼，忙完好好休息。还不能完全休息下来呢，但是已经可以比之前好一点。便于以后 MC 来个随机舞蹈，哦，对对对对对对对，不是会玩那种会去随机舞蹈吗？其实我还挺担心的。我会那个慢慢那个，慢慢去慢慢看。大鱼还不知道四八一共有多少个小分队，不知道。今天还有没有？嗯，但你们刚说的那个我知道的。马上期末结课，结课好累呀、啊，结课好多作业。可是还没期末呢，我感觉我离期末还好远。怎么你们都在期末了？我现在在结课，但我不是期末结课，我只是有几门课在结课。三门好像，然后自爱做作业，但是我还有别的课要上很久，还要再上好几周呢。然后我期末就算结课完了，我还没跟你们说过，还说过了，我还有两周的军训，我还不知道军训要怎么办呢。那个是真真特种兵了，真真字面意思的特种兵了。好，晚安，小发财的茉莉。可以发电，但别发电。论文写了吗 ？pre 做了吗？今天真的在战区写论文，阿云，阿云，你真的我哭死！杰克教案，你们真的我哭死。没有来开玩笑的。七三四的安可好听的要死，建议姐姐 cover 好。越来越会发。我恨期末，越恨自己。大学，大学，大不了自己学。怎么还军训？军训？啊，因为之前不是三年疫情吗？三年疫情，我们这届大四就是快毕业的，哎，还是上一届大四的学姐学长们，他们在学校待了4年，因为军训都一直推迟，他们毕业都没有军训过。然后本来我们不是一般军训大一就要军训嘛，但是我大一的时候不也是疫情嘛，就没有军训。然后今年就是把欠的全都还回来，大二、大三、大四好像要一起，大四我不知道。大一、大二、大三，我忘记了，反正就是要一起军训，啊，要军训2周，还不知道怎么办，可以拉出来踩一下。嗯，大四的我就不知道，大四都快毕业了，大四他们那个叫什么毕设都做完了。你和家人一届的吗？显然不是啊。军训很水，放心，希望是，最好是，是不能说这种话，对不起。在休息时间上，不是你们不是一入学就军训，应该要一入学就军训的呀，但是因为疫情推迟了。祈祷一下，多一点一点。你说军训水背都晒脱皮。真的吗？啊！天哪！别！哎呀，烦死了！算了，无所谓。I don't care。我不会玩贴吧了，其实我也没有以为他们不知道，我现在已经默认大家是知道了，大家相安无事了，无所谓。想多多直播好呀，有空就会直播。听懂掌声。It's okay。不行，我这个数学状态太差了，我还骗你鸡腿，你再点一个吧，我真的良心不安。它这个音调也有点高，然后就是。好呢，那咱们就是在聊个什么还是什么？咱们就是准备下播，已经不早了。
下播吧，现在就下播吗？不是，咱们不就是在聊点什么，唱个什么？好吧，好吧，可是这样下播很突然呢。之前下播都是稍微有点那个 ，KPI 够了吗？够，最近太累了。但是我今天很开心啊，开心就是可没关系，开心的时候是不用休息。祝也明天发了，好的，没关系，不辛苦，命苦，应该的，大家都很辛苦，大家都好好休息。主打一个积极给我，好，不突然的下播一下，就是咱们准备着下播一下。之前都是唱首歌下播，但是你们现在说唱歌要收费了，我就是不好唱。大家好，杨旭要不突然下播，哎呀，太好笑了。十五下，好，那两分钟，还有两分钟，咱们就是。咱们就是听着，然后只能唱一下英文。你听歌口味还是蛮像的嘞。你们好搞笑，每天看你们演小品，真的很有趣。嗯，谢谢暗夜的荧光海，浅唱一小段下半啊，好的，唱一下沙德斯。目光锁定的他是你的 secret, you know that, hey, 完美加冕的 part, you're never gonna know my name, 啊哈。红酒香味 lipstick, 把所有烦恼都 kick out, 纸醉金迷的 fans, 无可救药落入圈套。午夜十二点钟声敲响，暗夜的王将粉墨登场，是时候整个身卸下伪装，曲终尽叫声开始回荡，我将会是你周四夜想藏你心里的话。 We are the shadows. You don't know where I will come here, you don't know where I will hide out, let me show you how sharp we are. I just want your gold and silver, I don't need your fate out at all,Because we are dangerous women. 安宁穿梭在月色下，银色湖面激起水花，交锋一触即发，不过尔虞我诈刹那。现实比剧本更浮夸，人要学着付出代价，自大力无虚发，高千钧一发，风云叱咤的爱，咔咔咔。对不起，就是练我练多了，咱们就是这个咔咔咔的习惯改不掉。OK， 十五啦，下播，大家晚安，祝大家有好梦。非常感谢大家，多亏了，多托大家的福，今天过得非常幸福。晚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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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都辛苦了，大家都辛苦了，好好休息，好好休息，晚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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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机长，辛苦了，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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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nk me, but I wanna see that you're joking me. People want it. 拜拜，晚安。